来，我们勇士终结者加油！在今天这场试炼当中，我只和我的队友交流，不和对方队友以任何的形式进行交流，那他们交流的只有我的子弹，毫不留情，冷血的残酷的淘汰他们。走了，都上，绕一下，淘汰他，话不多说。杜江真的说什么是什么，来真的。好吧，我们开始吧。开始。迫不及待了是吧？开始，来，开始。淘汰他们，和他们交流的只有我的子弹，只有我的子弹。废话不多说。啊，广播没开始。你这么着急的今天？冻僵无敌模式开启。走了，都上。走了，撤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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了。上车，上车，都快上来！快快快！跑了，跑了，没办法了，上车了。哎，乔恩姐呢？击中目标。他们是联盟了吗？没错，四个。你没看他们两台车，一共四个人。杀，不管。冻僵无敌模式已关闭。我们躲进去吧。我们躲吧。躲。走走，拿着，躲到那里面去。走。我看到乔恩了，他们在那边那个绿色的箱子里，过去就能堵死。出来了，那人看到了。身体被击中，身体被击中，头部被击中，击中目标，漂亮。在草堆后面，看到，出来就打他。好，击中目标，击中目标，漂亮，击中目标，身体被击中，头部被击中，冲过去吧，小鬼呢？Justin 吗？这谁啊？小鬼，这是小鬼。关上。我们两个有车，但是他们现在在我们正前方，我们就只能躲着。乔恩姐，下一个肯定是你，我跟你讲。责任，责任。我先过去把潇潇姐一个人接回来，因为下一个乔恩姐她是无敌模式。你一个人没事吗？嗯。我先去把她救回来。他来了，那是谁？杜江哥，后面，杜江哥，头部被击中。真的好好了吧？身体被击中，过来了，过来了！启动我的飞行鸟，启动我的飞行鸟，启动我的飞行鸟，启动我的飞行鸟！陈乔恩无敌模式开启，我已经开启了，我已经开启了，无敌模式。
他。他。小伟，身体被击中，小伟快跑，小伟快跑。太可怕了，加油加斯汀，加油江哥，加油，我有点高啊，哇，加斯汀怕吗？哇哇哇，我这还是晃的 C， 好好玩呢、哦，对，吊威亚其实还蛮好玩的。可以了，可以了。好刺激！不开玩笑，真的可怕。我腿是软的，看我这个。小哥，吓死你，吓死你！他刚刚还说他不怕了，就是。不是，不开玩笑。但依照这个节目惯例。要唠一下狠话，两位现在还说得出话来吗？你先说吧，狠话。我爱你，杜江哥，我爱你，杜江哥。我爱你。是唠狠话。唠狠话，我爱你。你为什么就恨我呀？哟，加油，加油，加油，好。求稳，求稳，妈妈慢一点。两位都差点，还可以，还可以。小心。可以夹腰。对，可以夹腰，用肩膀。漂亮！咬他，咬他！江哥呀，江哥呀，江哥！啊，下去吧！啊啊 ！Justin， 加油 ！Justin， 加油 ！Justin， 肩膀，肩膀。张思颖，把手放到那个杜江哥手的那个杆子上，然后出乎意料，哎。